我本来是医学系，后来转到英文系。读医学院是为了医人，读文学院是为了 emo。 我现在要做一个表演 English。 我刚才说的是空中英语。在演艺圈里面，我最讨厌的人就是何宇文和何润东，看到何家人就想吐。这位来宾之前在上过我的 podcast， 他号称他是一位英文老师，但我都怀疑他是一位吸血鬼。各位观众，掌声欢迎 Echo 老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是 Echo 老师，老师。大家都叫我吸血鬼老师。大家都叫我吸血鬼老师。我最常吸的血。我最常吸的血。听说毒血。听说毒血。台湾真的有很多吸血鬼。台湾真的有很多吸血鬼。国税局。国税局。我本来是医学系，后来转到英文系。我本来是医学系，后来转到英文系。读医学院是为了医人。读医学院是为了医人。读文学院是为了 emo。 读文学院是为了 emo。 我的博士论文在研究。我的博士论文在研究华人怎么看莎士比亚的作品。华人是怎么看莎士比亚的作品。我先讲结论。我先讲结论。大家通常不看。大家通常不会看。莎士比亚写过很多的悲剧。莎士比亚写过很多的悲剧。其实我也写过很多的悲剧。我也写过很多的悲剧。像是我的论文。像是我的论。我在 Amazing Talker 当老师。我在 Amazing Talker 当老师。很多人问我要怎么学英文。很多人都问我要怎么学英文。我个人比较崇尚自然学习法。我个人比较崇尚的是自然的学习法。例如投胎。例如投胎。这实话，这实话，我常常讲。美式和英式的英语有很多不同。美式和英式的英文有很多的不同。像薯条在美国叫 fries。薯条在美国叫 fries。英国叫 chips。英国叫 chips。我们形容好吃，在美国叫 delicious。形容好吃的话，在美国叫 delicious。在英国，在英国用不到这个字，用不到这个字。但我还是喜欢英国腔，但是我还是喜欢英国腔，因为美国腔真的太泛滥了。美国腔真的太泛滥了。校园里人手一把。校园里人手一把。我有个节目叫 Amazing Talk Show。 我有一个节目叫做 Amazing Talk Show。 我跟 Sandra 在节目上分别代表英国和美国。我跟 Sandra 在节目上分别代表英国跟殖民地。我喜欢喝英式红茶。我喜欢喝英式红茶。Sandra 喜欢把茶叶倒进海里。Sandra 喜欢把茶叶倒到海里面。学英文最重要的就是口说。学英文最重要的就是口说了。我的线上课程常常就是聊聊天。我的线上课程基本上就是聊聊天。学生就惊觉一堂课没了。啊，学生就惊觉$100没了。这就是 Amazing Talker 的由来。这就是 Amazing Talker 的由来。我现在要做一个表演。我现在要做一个表演。Echo 老师，你现在麻烦跳起来喊一声 English。English。我刚才说的是空中英语。我刚才说的是空中英语。在演艺圈里面。在演艺圈里面。我最讨厌的人就是何宇文和何润东。我最讨厌的人就是何宇文和何润东。看到何家人就想吐。看到何家人就想吐。哦，对了，大家知道过气的英文是什么吗？哦，对了，大家知道过气的英文是什么吗？阿迪英文。阿迪英文。我希望大家出来要靠专业。希望大家出来啊，就是要靠专业。不要靠妹妹。不要靠妹妹。听到了没有？听到了没有？炭治郎，炭治郎，谢谢大家。